错过了太久，回到我的身边吧。我已经从过去走出来了，你也最好可以走出来。妹妹说要雪花，是要来安北侯府啊？是啊，姐姐，花朝节快到了，各府都进了奇花异草，属我义兄府里最多。姐姐是头年回国公府，在花朝会上必得艳压群芳才行。一会儿姐姐要多选一些好看的花带走啊。我忽然觉得身子有些不太舒服，妹妹要不还是今日一个人去选吧。怡宁姑娘，明珠姑娘。程公子好，我义兄可在府中？舅舅临时有事，无法陪二位姑娘选花，特意吩咐我过来引路，请二位去花园自行挑选。姐姐，我义兄没空陪我，倘若你也不陪我的话，那我今日可真是无趣了。好吧好吧，那我今日就陪你一起去。嗯。这个好看，还有那个。姐姐，你觉得哪个好看？我瞧着都挺好的。那既然姐姐都喜欢，我们就把这些花全都搬走。只要怡宁姑娘喜欢，在下这就叫人全部送去国公府。明珠妹妹说笑的，哪能都搬走啊？这么多花，不必当真。这些花都是舅舅叫人从各地选来的珍品，还是妹妹来挑吧。我的眼睛都挑花了，咱们还是先歇歇吧。奴婢该死，请姑娘恕罪。你怎么做事的？还不快领怡宁姑娘去清理，请姑娘恕罪。没关系，姑娘请跟我走。侯府的丫鬟素来谨慎，何时变得如此冒失了？明珠姑娘两次相帮，我舅舅心里都记着呢。义兄他到底想干什么？这个明珠姑娘还是别问了。你不会做摩诃乐？我最喜欢摩诃乐。我说过我可以学的吗？摩诃乐可是很难做的。只要我看一眼别人做的，我一定会学会。妹妹，陆千雪，你这是？当年已经准备好了婚房，准备去迎娶你的时候，发现你被宋子云逼得跳了崖。这么些年过去了，如今你终于回来了。你说你不喜欢读书写字，这一张字帖，一本书都没有。看看这些剪纸，这儿，这些都是为你准备的，还有这些摩诃乐，都是我亲手做的。我说过，只要你喜欢，就没有什么可以难倒我的。
还有这手串，还记得吗？好了。穿这么半天，看来手是真笨呐。你才笨呢。摸摸这个地方，我特意加了一个同心结。同心结？我不懂，这是何意啊？你自己猜。我从别院拾回来以后，日日戴在手上，时刻提醒自己，我的妹妹还活着，我一定要找到她。我也从未放弃过寻找她。妹妹，我们错过了太久，回到我的身边吧。我已经从过去走出来了，你也最好可以走出来。你就这么想走？你又想如何？妹妹，我想娶你。你为什么总是这样？之前就对我伪装，现在又掠夺我的一切。你曾经不是喜欢我的吗？啊，我们一起度过了最艰难的日子，彼此陪伴，不离不弃。难道你是有喜欢的人吗？罗深渊，我就知道这个罗深渊一个个之名，天天在你面前晃悠晃悠，怕是早就对你起了龌龊之心吧。不许你这么说我三哥。你就这么护着他？因为我喜欢他。你敢再说一次？姨宁姐姐，姨宁姐姐，你在里面吗？姨兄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姨宁姐姐呢？